你找谁？阿栓哥，人家想死你了。他是谁呀？我姐。姐姐，人家跟阿栓哥从小一起长大，一直都这样，你不会介意的哈。哼，不会。阿轩哥，怎么这么久不来你家？家里的摆设都不如从前了呢。阿姨，我可想死你了。我这次啊，专门过来看您的。阿姨，我知道您爱喝茶，这是我给你带的上好的茶叶。这茶啊，还是旧的好，越陈的越香醇。这可不一定，这入口的东西啊，还是新的好。过期的吃了伤身。哎，阿姨，这不是我送您的手链呢，你还在戴着呢。果然啊，您还是喜欢这种端庄大气的款，那种花枝招展的您不喜欢。这个你买的那个早就扔掉了，这个是我儿媳妇新给我买的，太简洁的东西有点丑，装饰一下挺好的。你无事不登三宝殿，你老公家破产的事情我也听说了，当年你也是觉得你老公家更有钱才和阿轩分的手，所以现在你老公家的事我也是爱莫能助啊。我们家之前资助你出国还有其他花的钱，那也就算了。我算了算你和阿轩交往五年总共花的钱，我已经全部支付宝给你了，拿了钱走吧。支付宝到账35元。你今天可真是好样的，外面的女人都已经进江来了，你一句话都不替你媳妇说。你媳妇每天给你做饭、洗衣服、带孩子，让你没有后顾之忧。女人的青春能有几年啊？妈，我还不是为了我们两家着想吗？我们两家是世交，我不想闹那么僵。他的面子重要，还是你老婆的面子重要？啊！你不护着他，你护着谁？啊！不是有你就够了吗？妈，还需要我出手吗？你说什么？老婆，媳妇儿，给我狠狠的打！给他长点教训。好呀，